狮子座11月20日到26日运势。对狮子座来说，这周星象影响如下。事业方面，在太阳换座的被影响下，你的工作可能需要跨领域学习新技能，从而为未来发展奠定基础。挑战也许不断，但却会给你的未来带来运势积累。但考虑到本周土星的相位和满月的影响，需要你遇事不可操之过急。感情方面，太阳六分冥王星会让你的感情生活更加充满激情，不过受到土星的影响，也会给你带来一些情感上的挑战。你可以通过沟通和耐心的情感来平衡这种能量。财运方面，在土星背日火刑克的影响下，你的经济情况可能比以往紧张些，以审时度势控制开支为主。健康方面，本周你易疲乏，情绪不高，多锻炼放松心情，定期检查身体状况，会让你情况好转。你要在工作生活中需找好平衡。总体来说，狮子座需要在变化中向前，致力改变自己，同时也要保持平和的心态。只要步履稳健，一切难关都会顺利通过的。我是静电鱼，关注我，每天都有好运气。